从福冈离开，下一站我来到了长崎。这次我入住的是 Hotel Forza， 就在观光通，地理位置很赞，每晚300块居然还含早餐。大堂有免费的咖啡机，备品也是随便拿。我住的是单人房型，卫生间虽然小，但是很干净，也有智能马桶。房间里还甚至贴心的配备了按摩垫，是不是 CP 值超高？但有一点真的蛮令人头痛的，不管住多久，居然只给1瓶水。外面还在下雨，湿漉漉的街道倒映着霓虹灯。此时的长崎似乎比伦敦更忧郁，这种天气最适合钻进街角的小店。鼎鼎有名的拉面 Hiragi 就在酒店对面，平时需要排队，今天运气真的太棒了，在自助机上点一碗招牌豚骨拉面。いただきます。第二天拉开窗帘，长崎的雨依然没有要停的意思。坐上电车，今天的第一站呢，去原爆资料馆。一走进去，耳边就只剩下时钟的滴答声，时间永远定格在1945年8月9日的上午11点02分。继广岛之后，美军在这里投下了人类历史上第2枚原子弹“胖子”。这场灾难瞬间摧毁了半个长崎，造成了大约7.4万人瞬间失去生命。看着眼前被高温融化的器皿，废墟里残存的教堂门，战争带来的毁灭性灾难，在这一刻变得无比具象和残酷。馆内有很多来研学的日本小学生，看得很认真，还在做笔记。这里展示的不仅仅是冷冰冰的数据，更是幸存者痛苦一生的记忆。也许记住历史的真正意义，是为了让悲剧不再重演。走出展馆，雨下得更大了，对面永不熄灭的平和之火还在雨中燃烧。这个石碑上写着核废绝，人类不战。愿长崎如同展馆门口所写的那样，成为人类历史上最后一个被爆地。带着有些沉重的心情重新走进雨中，眼镜桥下的河水依旧清澈，长崎的雨景其实有一种很安静的美。撑着伞漫无目的的走一走，路过红墙黛瓦的崇福寺，在雨天的中式古寺里，浮躁的心好像也静了下来。接着转去充满异国风情的哥拉巴园，这里有动漫坡和天主教堂。这座城市把不同的文化融合得刚刚好。下午时间差不多了，我准备去稻佐山碰碰运气，想着既然一直下雨，看个雾气缭绕的雨景应该也不错吧。从车站坐公交车到这个缆车乘车处，才发现他今天维修就关门了，没有办法上去。他跟我说可以去搭5路车坐到半山腰之后，再自己爬，或者就是直接打 taxi。在坐5路公交车来到了这个稻佐山公园之后，发现上山的另一个交通工具，哎呀，这叫什么名字呀？它也暂停运营了，所以只能步行上山。它那个告示写的是需要走20分钟。走了真的20分钟，终于来到了这个山顶展望台。希望今晚的夜景不要让我失望，不然的话真的会连夜大哭。但没想到的是，居然在傍晚，长崎慷慨地给了我一个绝美的日落。刚才有多狼狈，现在就有多被治愈。真的不愧是世界新3大夜景，所有的等待和汗水在这一刻都值了。下山的路上运气很好，这里的每一路公交车都能回到长崎站。回到观光通，要一顿性价比超高的平价寿司来犒劳今天走了2万步的自己。我靠，真的要推荐一下这个寿司店。
就是更平价版的寿司，特别便宜，就我一个人吃了8个寿司，然后是1600，绝了。这一天，从连绵的阴雨到惊艳的日落，有遗憾，也有意想不到的惊喜。Nagasaki，おやすみなさい。